Hello， 大家好，96.2夜妹，一首十年到底送给各位。我愿我这一生换你十年天真无邪，整整十年。这一年的8月17日，你会去接小哥回家吗？喜欢的话点赞、评论、转发。靠近天下帝王陵，碑上刻了几人名，这一世的生死情，他能否再见到天明？西北角的灯一灭，墓碑上滴三滴血，在笔记的第三页，只画下了一轮月。张起灵是谁的名？这条路他怎会停？100年的路难行，用这十年换真情。青铜门，今生别，再换你十年无邪，这十年我生死学，谁能解开这道结？长白山上白雪飘，这一杯我对谁邀？白雪堆了万丈高，终于等到了今朝。再换你一声小哥，也不知在对谁说。满天繁星这么多，你是流星第几颗？麒麟笑我阎王绕，飞雪飘我路光照。没有尽头等不到，是没有尽头等年少。难道这就是个命？今生早已经注定，生来你的天真本性也是人间一面镜。你拿着这一半鬼血，十年后如果你还记得我，就来打开这道门，接我回家。给你这一半鬼喜，心中却一泪如雨。现在好想停下笔，人间真情还剩几？踏遍千山万水，寻尽大江南北。十年后你若成鬼，再守十年不后悔。那么多年的年少都没等到你想要，当时你一直在笑，却没说你会等不到。几个十年都愿等，双手一半鬼喜捧。我用十年不清醒，愿换你一个背影。余生一人望山海，古今多少得十载。今生命他怎能改？长生要向何处买？黑心古刀手中握，断今生所有错。如今已是十年过，你可记得你承诺？蛇眉从约第九条，也不动我心丝毫。我一直在向外逃，没能逃出这人潮。世世代代一座坟，撼不动的青铜门。十年后我若成魂，我只愿守你一人。他说这是一场迷局，但他并非迷局。到了终结回首再看，这一切似乎更像是命中注定，所以不是迷局，而是命局。我终于明白了桑叔的话，有些面具戴得太久，就摘不下来了。